1864年去当的兵，兰州军区大比武，我是第一，所以被调到北京。每次我都想把事情做好，但怎么做都是错的。再让我见着你，我杀了。今日同饮庆功酒，壮志未酬誓不休。来日方长显身手。你有没有被扎过大腿啊？这就是我的一生。就记得这些。你是不是天下最厉害的老头？写春秋。